怎么跑了个西瓜出来了？你呀、啊！不要滚啦、啊！你要干嘛？等着我妹妹啊！怎么了，妹妹？看吧，起来你就整个来呛的。你在干什么？你是不是想吃西瓜？啊？那个呀，抱起来才有西瓜吃呢。爸爸抱起来了，你抱得起来不？你要挂在上面啊，挂在上面干嘛？你不要吃爸爸脚脚，爸爸脚脚好脏。哦，你要抱啊，抱哪里？面对着妈妈。我看你怎么抱的，抱啊，滚呐、啊！你抱不起哈、啊。猫赢了，没用了。你没用哦，抱不起哦。你力气吧，你力气抱一下。哦、爸爸好高，爸爸抱得起，抱不起的也没有用、啊、小勺子你不能弄妹妹哈，你不能抢，我给你起娃娃，我帮你起，妹妹不要你帮她起，怎么切？我一拿小的，爸爸帮忙切。爸爸帮忙切是不是？切了给谁吃啊？给我吃。妹妹，妹妹能吃吗？我有皮。哦，有皮呀、啊，嗯，你吃。那你带妹妹好不好？好。来，来，带妹妹。带妹妹哈。妹妹也想吃西瓜。我告妹妹说不要爬，不要爬，爸爸切西瓜去了。切西瓜去了，我等一下来。他也是想吃西瓜的人。爸爸切的西瓜哈。爸爸，我要吃大西瓜。那我赢。叫姐姐吃西瓜，快点。叫姐姐。姐姐在外面玩，快去叫姐姐。姐姐啊，叫姐姐吃西瓜。去吧，我两个小孩都喜欢吃西瓜，这不遗传你吗？你的基因太强大了，谢谢。叫叫老妈，妈，小西瓜，宝宝在上面，在邻居家玩，叫着叫着一起玩了啊，估计玩着玩着不吃西瓜了，啥子？叫姐姐吃西瓜，叫着叫着自己去玩了。我不理他们。啊，说着说着就来了，吃西瓜。你怎么叫姐姐叫了这么久啊？有怪兽来了。哦，你叫姐姐，姐姐说有怪兽来了。快点吃。哪里？哪里？弟弟，吃西瓜。姐姐要洗手，你要洗手吗？